近期，互联网媒体报道称，国产电磁弹射器技术正在高效发展，歼15舰载机可能已经配合弹射系统进行了上万次的弹射测试工作，这意味着未来新的国产航空母舰可能将是使用平通甲板的弹射型航母，技术先进程度将接近于美国福特级航空母舰的水平。从2012年辽宁号航母服役到今年新国产航空母舰海试，中国仅用数年时间就初步实现了双航母的梦想，这样的效率是很高的。同样憧憬双航母的印度，现在还没有完成维克兰特号航空母舰的建造工作，而俄罗斯现在唯一的库兹涅佐夫号航空母舰也处于大修状态，到时候库兹涅佐夫号航空母舰重新入役的时候，中国应该已经拥有真正的双航母编队了。而且在辽宁舰基础上发展的新国产航母性能更加先进，库兹涅佐夫级航空母舰的定位实际上是重型载机巡洋舰，而国产航母则是真正按照航空母舰标准研发的，在取消导弹阵位空间之后，舰载机搭载能力已经得到进一步提升，且新国产航母配置有更加先进的相控阵雷达等设备，在综合性能上已经更上一层楼。中国自主研发的歼15舰载机也是未来双航母编队的主要看点之一。歼15舰载机的发展是以乌克兰 T-10K-3 号原型机和歼11战机的技术成果为基础重新规划发展的，其性能水平已经远远超越俄罗斯的苏-33舰载机。虽然 T-10K-3 号原型机也是苏-33的原型机，但是苏-33是上世纪80年代末期服役的舰载机，其技术水平现在已经不算先进，而且由于没有经营条件，俄罗斯停止了苏-33的生产线运作，现在仅存的苏-33数量也已经不多。至于新研发的米格-29K， 虽然在技术上有所创新，但是毕竟是一种中型舰载机，其装备配置能力有限，实际使用效果不如体型更大的重型机。歼15作为多用途重型战机，在甲板上发挥的作用显然比米格-29K 这样的机型更加重要，因此经过数年时间的发展，中国的航空母舰事业实际上已经超过了俄罗斯，而随着国产弹射型航母的开舰，下一代国产舰载机也将开始发展，未来的国产航空母舰不仅性能更加先进，而且舰载机档次也会更高。